美国近日宣布对俄罗斯实施新的严厉制裁，首批制裁规定全面禁止向俄出口电子设备和居民两用配套产品。第二批制裁可能包括降级外交关系，禁止俄航公司航班赴美和几乎完全停止美国对俄出口。其中首批制裁将于8月22日生效。不过俄罗斯方面似乎对这一堪称史上最大规模，包含经济、外交多个层面的制裁有点心不在焉。俄罗斯外交部在美国公布这一决定的第二天才回应，莫斯科将会研究反击措施。对于这么反常的现象，俄罗斯卫星通讯社8月10日的报道给出答案，俄方手中扣着一张底牌，如果打出去，五角大楼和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 NASA 未来别想得愉快的发射卫星。俄罗斯人说的其实就是这款宇宙神五星运载火箭。俄罗斯联邦委员会预算委员会主席谢尔盖里亚布辛在美国宣布对俄发起新制裁后，迅速向俄媒体表示，在俄罗斯将采取的同等一揽子反击制裁中，全面停止向美国出口 RD-180 火箭发动机，包括收回对美国的生产技术授权，将是选项之一。利亚布辛的原话相当直白，我们有办法反击，反击措施可能涉及一些敏感领域，比如独一无二的产品。没错，堪称地球上第一太空强国的美国，目前使用的推力最大、技术最先进的宇宙神五型重型运载火箭，第一级用的正是俄罗斯的 RD-180 火箭发动机。1996年 RD-180 火箭发动机项目通过竞标，成为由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研制的宇宙神五型运载火箭第一级发动机。按照合同规定，到今年底俄罗斯向美国交付的 RD-180 发动机要达到101台。RD-180 火箭发动机